东北冬天用冰箱吗？现在我们这儿真是太冷了，快零下30度了，真是万物皆可冻了。这猫冬囤的东西也比较多，今天决定和我妈做2个天然的大冰箱出来。这马上也要过年了，到时候还要囤好多年货啥的，用着也比较方便。现在把缸里倒满水，第一次做这个冰缸，直接挑战个有难度的，做一个带花的，也不知道能不能做好。把花和叶子用胶带贴到桶上，我和我妈一人做了一个，明天看看你们更喜欢哪个。都说这冰冻3尺非一日之寒，咱们冻这个冰箱是空心的，这一晚上应该足够了。冻了一宿，看看冻得咋样了。先把水槽里的水舀出来，放另一个桶里。对，别浪费。这大冰缸用了100多斤水，还回来了50斤。再把小桶里的水也倒出来，然后就准备脱模了。现在来看看底儿冻没冻好，底儿是最难冻的。现在给这个冰缸那个脱个膜，这个开水8升开，要不太开了就那个容易烫炸了。嘎嘣嘎嘣响啊！嘎嘣嘎嘣响。就像个大杯子似的啊，跟拿茶杯似的。我这个像个小茶杯，没像个大茶杯，挺好看。啊，走，给抬回去吧。抬回去。这就办。我办那个小的，你办那个大的。现在把大缸抬回院，东北天然大冰箱，省电省钱还能装。东北冬季不但用冰箱，一般的双开门大冰箱都不够用，因为我们冬季猫冬不怎么出门，所以要囤很多冻菜、冻肉和冻水果。现在把吃的都挪到这个天然大冰箱里，水果装在这个小的里面，大的装冻肉和冻菜。我和我妈3下5除2就把这2个大冰箱给填满了。好了，今天不干活，最后给大家看一下我们东北的泼水成冰。猫冬的生活其实很简单，每天干干活，玩一玩就过去了。不知道远方的朋友，如果让你来猫冬，你最想做什么呢？